大家好，我是新车王小沈，在我旁边是一辆比亚迪的 F3，它在转弯的时候啊，这个底下异响特别严重，而且这个在起步的时候你会感觉到松旷感特别强。好，现在我们来试一下。刚才底盘那个异响啊特别明显，应该是外球笼损坏引起的。这种松散的感觉应该是下支臂的胶套磨损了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。晃动的非常严重。好，现在我们把它全部拆下来，一会儿检查一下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下支臂的胶套，现在已经烂掉了。现在我们把新的下支臂安装在车上。这个球笼拆下来以后啊，就已经散了。我们把这黄油往里蹲一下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黄油都进去了。好，通过我们的检查和测试以后啊，现在这个异响已经全部消失。这个异响主要是来自于外球笼磨损、下支臂胶套自然老化引起的。大家有任何用车问题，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“新车坊小沈”进行提问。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，请记得点赞加关注。咱们下期再见。西瓜视频。